白了背不要紧的，咱看出来啦。吼，咱是要背，咱家己安尼哪背一个背出来。二日九号先来背。二日九号天经，不算二日9块钱。二日下世不归天，领报地路平山地，莲花一树多山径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但情四川红桃心，天津修完挂圣道，等待时至点心边。分雷震开木枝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华了，幽莲圣道归上心。莲花落了水玉线，修完莲花在高中，南北两边连中游。文玩多色在中中，老庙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塔堂，因为要想为家己，是念东来面日间，用心是念佛来救，多今年去小心。心地世来地中主，用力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上思量，常在百人不来亲，要向成佛行礼拜，上是聪明智慧心，又听社人无说话。罗转一马两不兴，老庙降下青天树，用心思念有心通，我已找到道下世，我方列仙下天中，各方成行来对合，各事灵动差得清。三观大地慈悲主，下界天道救众生，救苦连尊来救世，真领文道结地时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领三十六观照。五劫灵官金水经，辅助弥勒现在道，保佑良利的安宁，八方辛苦为众生，清炼弘法真心空，下地者离家离外，决定心得十颗心。规定北方为世首，肃清除恶化大兵，但求原民用为路，西方落地化为敌，四海英雄来助道，福大相分去天空，晴空天兵护福大，保佑弥勒。成功，好用了得归家己，转路三用弥勒尊，呼风引地下下生，修福南阳归正宗，往来坐下真言寿，换下东来在众生，因为岔路上凄凉。家亲福降来救心，思念一变心空淡，思念两变即消心，思念三变是水行，风
相模化为敌，修其业罪顺路业，良地经言为稳定。